票的结果。现在就进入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讲题，就是巫统、土团跟一党的纠缠、哦、三个马来人为主而且面向保守的政党、他们最近有很多的喊话，很多的摊牌、引起了轩然大波、哦、大家都在表态表达自己的立场。陈哥，其实我先说巫统跟一党啦，一党现在是正式公开跟巫统分道扬镳嘛，但其实早在两年多前、刚刚 Mofakat National 合作他们在蜜月期一直赢补选声势大涨的时候，我就断言、哦、大家可以找回去我两年多前的文章还有八度空间的访问，我都说其实现在是蜜月期，因为他们巫统很惨、啊、当时的巫统是一尘百彩、哦、从50多个国会议员突然丢掉了政权，大选他们赢50多个，全部跳槽，全部退党，有的去公正党，有的去瓦利山，有的大多数去了土团、啊所以他们就像一艘沉的船，然后当时的领导人 Zahid 没有办法，他想不出什么办法，因为 Zahid 本来就是一个没有什么能力的人哦，你看他做部长你就可以知道了，但是他很会经营派系、这点是他厉害的地方，但他实际上的能力是没有，他做内政部长的时候丑闻非常的多，然后在其他的部长默默无闻、默默无闻、从这点大家就可以看出，所以 Zahid 不得不选择告假，他出国6个月去散心去告假，然后把棒子交给马哈善，前森美兰州的大臣，是党内的其中一个精英，但他是新人，他当然在那个里斯米兰不是新人、啊、但他在联邦在中央层级是一个新人，他完全没有在中央任职过，然后巫医合作就是在这样子的背景之下由马哈善所促成的所促成，所以他们是权宜之计，因为整艘船已经在下沉了，巫统如果不找回教党合作来赢补选来提振士气，他没有新的门路，所以就是这样子。为什么我当时就斩钉截铁的说到大选他们也会分道扬镳，为什么？因为巫统是不可能让席给 伊斯兰党的，不可能，完全不可能，别说在柔佛在马六甲在吉隆坡这些森美兰这些回教党很弱的州，巫统肯定不会让给他。我拿柔佛来举例啦，我跟陈哥都是柔佛人，回教党去年上一届2018年的大选竞选柔佛所有的席位、哦、大家要知道他竞选柔佛所有的席位，结果90多%的席位是丢掉按归金，只有一席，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所有的国席丢按归金，州席50多席只有一席赢，然后只有2席没有丢掉按归金，你可以想回教党的势力有多差在柔佛。而且你要知道回教党在2018年是他声势最涨的时候啊、哦、为什么他声势最涨？因为当时巫统本来他在柔佛可能更少票的，可是巫统有很多厌弃票、哦、因为拉吉的 1NDB 真的对巫统的形象重创太严重了，所以这些票又不想投西盟，西盟是开放 改革路线的政党，开明的政党嘛，相较起来，所以他们只能选择回教党，但回教党在这样子的背景之下还90多%丢掉按归金，连1/8的选票都拿不到，所以你说巫统可能会让任何一个席位给在柔佛，让任何一个席位给一党吗？是不可能的、哦、所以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他们是不能合作。那我们不看这些南方，我们预算回教党说 OK 这些州我们不打，全部给你打，你只要给我要的三个州主导就可以了，吉兰丹、丁加奴跟吉打州、哦、我们预设回教党会说这些我们没有势力的州属我们不要，但事实上回教党不会这样预设的、哦、为什么？即便他知道没有胜算他也要在柔佛上，你至少要给我5个席位10个席位，我要第一他要可以交代啊，我们本来都有在那边竞选，我们在那边有支部，我们在那边有党员，虽然势力很弱，你不给我上那就等于宣告我们要撤出这个州嘛，告诉我们的党员你是永远也不会出头的嘛，因为不管你再怎么努力你也只是巫统的陪衬，那就相当于他要放弃这些州，他是不可能的。第二，回教党一直自诩为全国其中一个最老的政党，它比行动党还老，当然也比公正党、诚信党，公正党99年才成立嘛，它是仅次于巫统、
的政党，在马来西亚一开始刚独立的时候就已经有回教党了，所以他一直都自视为全国性政党。哦，他比巫统的触角伸得更远。巫统在沙巴沙劳越是没有的，回教党也有进去竞选啊、沙劳越州，所以他一直自诩为全国性政党。既然是全国性政党，他又怎么能接受在其他州属他没有的好上阵？所以是不可能的哦。但我们把这个不可能丢掉，我们当 OK 回教党他为了合作，他丢掉自己的招牌，丢掉自己的门面。他只要这三州，我们就看看这三州，这三州巫统会让席给回教党让他主导吗？也不可能。为什么？因为巫统他在西马，他跟回教党一模一样，他认为我是全国性政党啊，我是一个大党啊，我怎么可能把这三州丢给你？如果我把这三州让给你的话，就相当于同样的情况，我告诉我的这些州的区部主席，这些州的党员，你们只能做回教党的附属，不管你赢多少，大臣还是回教党的，你说他们能接受吗？他是不能接受的。而且巫统在吉兰丹可能略输于回教党，但是差不是很远哦。大家可以看过往几年的选举，其实蛮势力相近的，当然回教党在吉兰丹有稍稍的优势，但还是很相近的、哦、然后在登嘉楼在吉打，其实巫统的优势是远远大过回教党的、哦、远远大过回教党，只是2018年真的纳吉的丑闻太严重了、哦、所以才会有，当然也包括了土团党，尤其在吉打土团党马哈迪跟他儿子的势力也很深，影响力也很大，所以也间接的帮了回教党的一把、哦、但是这两个州你要明白，你看回过往的执政记录，巫统是远远长过回教党的、哦、回教党吉打哪一届就丢了，登嘉楼哪两届也丢了，现在是拿第二届了、哦、所以他也不可能会让出这个主导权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登固拉扎利他是吉兰丹州的王子，也是国会最资深的国会议员，连续不间断中选国会议员记录最长久的持球人、哦、现在的国会他直接就是说我们不可能可以跟回教党合作，回教党是妓女党。你想一下，登固拉扎利代表的就是吉兰丹的在地势力啊，所以我当时就说他们是不可能可以谈成议席分配的。现在补选没有谈到议席分配，所以他们可以为了Cornon 好像真的是团结而去打，但其实只是幌子，真的到大选他们就会分裂。然后还有一个原因，一党会靠向土团的最大原因，因为土团其实只要50到60席就够了。土团在西盟竞选多少个席位？不到60席嘛，哦，竞选不到60席，所以他跟巫统比起来，巫统竞选120席，他没有空间让席位给回教党，土团有很多空间可以让给他，甚至可以跟一党平分天下，把那三州让给一党，但巫统是不可能做到的。所以，即便没有土团，巫统跟一党也必定会分手。现在有土团，一党当然是靠向土团、哦、因为他只有跟土团他才能够平分天下，才能扩张自己的势力，才能互补，他跟巫统是完全没有互补的成分。然后土团其实我们讲了很多次了啦，我跟陈哥也有讲过，就是慕尤丁其实是出卖了土团的利益来达至自己任相的梦想。如果真的土团跟一党跟民政党三他们国盟在西马竞选，然后国政就是巫统马华国大党在竞选，一党不会死，因为一党上一届就是单打独斗还赢18席嘛，还赢下登嘉楼，还赢下跟吉兰丹嘛，所以即便最坏的情况他也可以稳守上一届的成绩。我们可以预测跟回教党跟土团合作，他的成绩还会稍稍比上一届好，因为他至少可以拿到一点土团的票跟拿到政府的资源嘛、哦、但是土团却是完全不一样的光景，因为你是保守派，你是极端保守派，巫统比你更好的选择，他的 track record， 他捍卫马来人，像曼哈善他们所说的，你土团才成立多少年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说你捍卫马来人捍卫宗教？你没有资格、哦、我们捍卫了60年你才捍卫2年，像阿兹米半路出家，过去20年他参政都是走开明路线的，在公正党
为各族，没有为马来人，所以你没有资格跟我们争。所以你是选民，你想要走极端路线的，你肯定选巫统。而且不要忘记，巫统现在已经切割掉纳吉包夫了，所以巫统志不济也会比上一届大选稍稍好一点，因为他 最大的包袱已经切割掉了嘛。纳吉如果八月选举，纳吉应该也赶不上了，纳吉是不能够参加下一届大选，除非他上诉赢。所以保守派的不会投给土团，开明派的更不会投给土团，你背叛了我们开明的路线，把开明的政府给推倒，所以、基本上是死路一条了。他甚至我直接的说，甚至是穆尤丁自己的八哥也不一定守得下、穆尤丁去打，如果我不认为巫统会让给他了，巫统上一届对穆尤丁的老巢巫统都可以拿了10000多票、如果跟回教党的票加起来，当时加起来就只输穆尤丁一个马币，所以穆尤丁也是很危险的、阿兹敏他们更不用说了啦，我一早就说阿兹敏，如果阿兹敏祖莱达安邦公巴三镇死路一条，死到自治啊，所以这是必然会发生的情况、巫统跟一党跟土团决裂，然后一党跟土团合作，这是必然会发生的事情。然后有评论认为一党跟土团合作下一届大选他的会很惨，最大的输家是他，我并不认为、像我说志不济他可以守下上一届的盘、所以不会太差。然后我就讲到这里先、我补充多一点点，就是巫统的党选、本来 今年是巫统的党选年、因为巫统每三年要党选一次，2018年他们丢掉政权了之后举行了一次党选嘛，就是 Zahid 赢下来，没有大佬敢出来，结果出来竞选主席的除了 Zahid 是大佬之外、完全没有大佬出来，一个是登古拉扎利，已经80多岁的人，也远离政治主流多年，一个是少壮派、就是凯里、凯里其实他会上位一开始是靠阿卜杜拉嘛，所以他的基层也很薄弱，所以即便对这两个残兵败弱将残兵，扎希也赢得很辛苦、凯里跟登古拉扎利两人拿了很多的选票，出乎很多人的意料，因为他们两个真的在巫统里面是很弱的、所以三年后现在大选，当然党选是可以展言的、只要最高理事会同意就可以展言，所以现在的巫统的部长派一直要推党选，包括凯里包括安瓦穆萨他们都要推党选，因为只有推了党选他们才有机会可以挑战当权派、所以他们要给当权派施加压力，因为当权派其实可以决定大选之后才来选举，他认为今年会大选，所以我们展延到明年，如果今年没有大选我们才来、选举、所以这是这个原因。但是我跟陈哥有一点看法不一样，是我不认为如果是凯里，我们讲了凯里或者是安瓦穆萨他当上了巫统的主席，他就可以跟巫统、跟土团合作，我不认为。我即便是他们当上，他们也没有办法跟土团合作的。为什么？原因就是刚才所讲的，因为利益根本不可能可以分配的成功，是绝不可能的。差别只是在哪里？如是部长派的人中，还是法庭派的人当主席？最大的差别就是几时才要正式跟土团分手。手是必然的，巫统是不可能让出自己的利益的。所以你看安瓦穆萨他说我们举行党选，他说的是什么？他说是来决定巫统的首相跟副首相人选，意思是什么？我赢首相副首相我做、并不是让给土团做首相自己做副首相，因为巫统是不会让的、巫统就是要自己做最大的、情况、然后、这个是第一个我要讲解的。第二个沙劳越 GPS现在靠向土团嘛，这个靠向土团其实是、大家不要太过当真啦、GPS 沙劳越其实就是墙头草，谁做政府他就靠向谁。西蒙做政府的时候他退出国政，大家还记得吗？他退出国政然后说我们会跟西蒙政府合作、大家可以去找回新闻，然后西蒙倒是他推一把的嘛、他失败以来政变了，然后支持穆尤丁，他就支持穆尤丁、所以之前有时评人说以 GPS 跟巫统合作多年的关系，他们应该会比较倾向巫统。我一听就想发笑，因为你不要跟 GPS 想利益、你不要跟 GPS 想情谊，他们是不看情谊的。如果他看情谊，他国政
你倒的时候他就不会退出了嘛，这个是最简单的道理。所以他现在会跟土团合作是因为土团是政府、哦、大选之后如果是西盟做政府，当然西盟做政府我希望西盟可以做政府了，但是真的我不认为他能赢下大选，除非真的有什么劲爆的东西又爆出来、哦、有什么发展，政治每天都在变、但现在来看是没什么机会了、哦、如果巫统又做回政府，他还是会靠向巫统，当然他不会跟巫统正式结盟，就像他西盟做政府的时候他也没有跟西盟正式结盟，但是他说、我们倾向你、我们支持你、我们州跟联邦要维持良好的关系，讲好听维持良好关系，讲直接一点就是风吹两边倒，西瓜喂大便的墙头草、所以这两点补充一下、陈哥有两个